国猪仔禁运禁台5天，中华猪肉一斤起到82块。屏东县府为着防疫，也去稽查有咧用喷的猪条。气象署预计今仔日解除大雨特报，地基流去的冰溪线若要全线抢通，上无要等到11月底，代替启动接送的计划。芭蕾乐舞局着贼头休困3天了后，部分区域重新开放，馆长已经请示要离开，不过文化部并无批准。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0月23中道新闻，我是麦尚莹。台中五车即马传出非洲猪只阳性的反应，全国猪仔是禁运禁台5天，也禁止来用喷饲猪。环境部统计，目前这登记饲喷的猪条是有435搭，原来这喷即马会改予环保单位来甲处理。这次我们应变之后收回来的厨余，我们会优先采堆肥化跟能源化来再利用。那如果这个量能不足的情况之下，我们再用文化跟掩埋来处理。也就是说，我们的厨余一定要会经过妥善的处理，不会让它流落在外。好，即马为着非洲猪只的防疫，即马全国呢是禁止用喷来饲猪。环境部表示讲，即马国环保局是会增加喷的处理的成本，这部分会请农业部来补助。另外，各地这环保局是正烦恼讲载运的量能是无够，希望环境部会当开放予合法的运输业者来倒载喷。也那环境部是表示讲会搁再来公告。好，即马全国猪仔是禁运禁台5天，当然即马猪肉的买销呢嘛开始堆咧起啊。伫咧中华这传统市场，一斤的猪肉是对100块起到102块左右。袂少人是透早就去这市场买猪肉，嘛有人是提早来注文。今仔日早起8、9点的时阵，这猪店就得要无肉通卖啊。一袋一袋拢是民众注文的猪肉，肉店的肉嘛卖甲剩2、3袋尔。政府日宣布禁止台猪仔，禁止运送猪仔5天。23透早市场内猪店肉早就互民众买了了，才8点外已经无啥物肉通买咯。啊，你要来买猪肉？啊，敢买有？还有无啊？我无啊，要来翻有。我就卖食安尼啊，歹煮要安怎系啊？猪店表示，台中北村哪像有非洲猪只案例，就开始火烧市。原本猪肉市场平均计价一斤大约100块，即阵起到102块，起变2成。有头家表示，23卖了就爱开始休困，嘛毋知影当时才阁有猪肉通卖，心情真无奈。也猪头有2件。啊，今日卖了，煞后敢阁有猪通卖？无啊，有啊，煞搞补助钱就无要啊。昨就火烧市啊，对阮小卖生意是影响真大啦。啊，这生意大，伊客无肉的时阵抱怨连连啦。啊，希望就是政府伫后休5天了，伊就要一个完整的配套措施。猪店头家表示，希望政府伫咧防疫的时，嘛爱顾虑民生问题。因表示，为了防止猪只疫情扩大，政府禁止台猪的政策一落来，话动就动，市场根本袂赴管用。因呼吁政府就爱赶紧制定相关的配套措施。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好，即马有防这非洲猪这各地店头也拢来做出应应，亲像屏东万峦猪脚这业者呢是表示讲库存拢有维持伫1个月左右。也那高雄正猪排的业者昨是赶紧调200斤的货。虽然讲这非洲猪这伊的病毒是袂坏人，也毋过消费者也是有顾虑。3、4个店员徛几排独猪脚动作无停过，这是屏东有名的万峦猪脚一条街。虽讲是平常日，毋过店门口也是有人伫排队。即卖因为非洲猪这事件对23开始，中国猪肉禁运禁台5天，也就是讲5天无青猪肉通经，何管使用青猪肉的业者拢真紧张。有人是紧急搬点库存，增加叫货量来营业，某店家是做偌济算偌济。我有食品工厂登记证，我们基本库存量是30天到45天。伊就提早讲，阮就提早准备安尼。啊，突然间的啦。突然间啊。若无货就休困啊。啊，阮是用迄种温体猪肉，青青落去生落去煎的，伊叫用冷冻的，啊，人家食的若无欢喜，啊，生理就流失去啊，系啊。啊，你若是正经讲哦，伊安尼佫延落去啊，你无猪肉通用，你要安怎？我就可能卖鸡肉、卖牛肉，啊，无就是卖笑啊。
高雄这间猪排业者烦恼疫情若摊开的，唔那5天无猪肉通卖，早起就先叫过200斤来炖，因为猪肉是台湾人上接食的肉，一年会当食超过700万只猪。若有猪这对整个产业的影响非常大。虽讲非洲猪这病毒袂传染给人，若是食到嘛无败害，不过消费者也是有顾虑。因为毕竟是他吃进去身体里面的东西，就不知道它到底是怎么样，所以还是会有一点担心。消费者恐慌啊，当整个猪价崩盘，你非洲猪哪个惊要蔓延，猪啊有可能嘛会死去的，因为非洲猪伊没有药可以医嘛。南部地区是饲猪的重要产地，猪农上惊猪价崩盘。即卖南部各县市除了配合中央政策，也有来加强饲猪场、屠宰场的消毒甲管控，希望会当平安度过这摆危机。记者李新武、柯明哲、柯家族、柯朝阳南部综合报道。好，来看即马这非洲猪这也来影响到文化活动，亲像一个台南嘉北煞是来亚总咧，逐当是拢会办夜祭来感谢祖灵。今年本正是要传16只猪仔来办仪式，也毋过即马受到猪这影响，只通改用米糕秤来做成猪仔的形来甲代替。虽然讲这个形式有改变，也毋过感恩的心意也是共款。明仔载这夜祭共款的照常举行。一只一只的大只猪仔是台南嘉北煞西拉雅族人为着感谢祖灵阿里祖一当来庇佑专工传的大公街头前，甲代表西拉雅白色的布嵌入猪顶悬，正庭点猪敬酒仪式，神圣庄严。不过像安尼画面，今年可能无都看到，因为台中表示可能感染到非洲猪瘟，全国禁止运送猪仔5天，地数影响到24要办各地重要民俗嘉北煞夜祭活动。无直接服侍啊，你无拜才会啊。就是恁遮在地拢一定会拜啊。有在地拢有。就烧煮饭卵啊。安尼个成立安尼。经过了解，夜祭拜祭仪式1935年由日本学者用影像记录过。这个仪式是感谢阿里堡保庇一当平安、冒幸运的意涵。参人来讲，拜天空的性质完全无同。去年因为因做无猪，干那准备3只，今年本正按算有16只，无意外禁运零，伊嘛只好改用米糕秤来做麦的形来代替，表达心意。祭司后我交代的吼，就是讲，你会当去做麦猪来代替啦。那麦就是阮族语内底讲的吼，炊色的这个煮米饭啦。所以其实嘛是相共，嘛好啦。两种无共款的传统文化结合做伙，来这个适应当代这个社会变迁吼，和这个文化都会当传承落。在这一次的西拉雅业绩里面，看到史无前例的3只逼格猪来当成祭品，可以看到台南市在文化资产的底蕴是相当的丰富的。有900多历史的夜祭文化，就算连后面化运动嘛无互人禁止过。这回因为猪仔头一摆无猪通拜，伊嘛讲转换形式举办尔，才会西拉雅族人30天来拍拼争取原住民身份。这摆嘛透过夜祭，参大家分享平保原住民族群身份法通过好消息，未来嘛会继续拍拼保存文化。争取权利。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来看这几天啊，这北部东北部雨是落袂停，加在这花莲光复乡灾区内雨是无介大阵，无去影响到家园中肯的工课。灾后到达拄好满1个月的时间啊，这花莲光复乡雨悬到什么款的程度？咱来看台记者郭碧君甲林坤明伫现场的报道。受低压带加东北季风的影响，这几天北部加东部地区拢有可能会落大雨。那记者即马人伫咧花莲光复乡的大马泰安活动中心遮，原地昨天气遮拢是袂歹的，一直到昨暗时光复乡遮才开始落雨，而且雨是愈落愈粗。到今仔日早时雨有小停一寡，到即马中昼开始才开始落沙沙雨。但是气象署估计，即阵啊，光复乡遮可能会落局部大雨，要是需要意。因那咱嘛访问到在地船长，甲咱说明天气对因救灾有造成什么款的影响，来看伊的讲法。即马目前的状况还佫可以啦，假落较大雨落7天安尔，较大雨，等于讲风台还是话吼落较大雨。所以过来，算讲较稳定啦。一般厝楼变好啦，就是重点是机械。机械对厝边迄个土堆啊。土堆遐清理啊，该清水到毛整啊，然后但是人厝后壁迄无行啊来遐较无清，可能就是遐重视啦。
当地民众也表示，即马街仔路、人家厝拢差不多清理好势啊，所落来需要大家斗3工的，是有一寡人人家厝内底后期的状况需要拆除，也是需要看水电，这拢需要志工来斗3工。也若着惊天气歹会造成灾害，来自全台的志工为10月开始拢袂使入来光复乡遮，所以即礼拜到搭光复乡的街仔路拢无看到志工。随着昨昏开始马太阳溪邦山湖解除红色警戒，所来个是连假期间，光复乡可能会阁有志工来斗3工。当地村长就提示，连假期间要来的志工一定要对防护要要义，安全就要放第一。以上是公视台记者郭碧君、林坤明来自花莲光复乡的连线报道。好，这几日啦，这北台湾的是直直安尼落大雨，亲像代替这平溪线已经连续3天拢袂当行。领卡车头这附近的铁基路地基是流起，差不多是有100多米遐尔长。另外，伫新北市汐止的山区呢，嘛是有几啊搭是发生土石流。若这地基流起，这土石嘛放落来，附近的住户是赶紧疏开。北台湾雨有较细，气象署22暗9点解除大规模雨作业，严格继续发雨特报。宜兰县新北市加台北市山区也是有局部大雨或者是雨。在明后2天，基本上水汽还是会比较偏多的一个情形哦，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像是在整个基隆北海岸、宜兰地区以及大台北的山区，整个雨势上都还是会比较持续一些，那并且还是会有局部大雨或是豪雨发生的一个机会。另外，在桃园以北以及花莲地区的话，都还是会有一些局部大雨发生的一个状况。气象署讲，雨甲前几天比会愈来愈缓和，所落来几天明显降雨的情形会降低，不过这几天的大雨已经造成真侪灾情。通往老爷山庄的这条道路路面塌陷，地基流失，出现一大片的缺口，甚至摊方的大量土石更冲刷到下方道路，阻碍通行。雄雄下来土石落个梅，当地在地社区主要对外的道路，大范围的崩塌灾害，结合长青路部分路段，一半的路拢无去。新北市汐止的山区，当地大雨对外交通也拢袂通，树仔岛淹水、土石流，灾情真多。北连路3段也发生路基挖空去，大面积的土石崩来，车路一边拢塌落去，现场由封锁线戒备，就连边地也状况。可能过这边挡土墙崩来，土石冲在路的顶头2间大户的徛家离边坡不到2公尺。10年都没有坍方过，上面本来有一个凉亭哈，全部都坍下来，谁知道这样子？规道卡落个梅水，当机具继续清理，大雨也紧急疏散。本来未通的路，22下昼初步抢修，已经车会当过。这几天的大雨也好代替平溪线，鸟卡车站附近的铁基路路基拢挖空去，铁路边的土石拢下来坎卡去，铁基路停在半空中。研究看怎么来复旧，那这个部分要等天气好了才能够动。代替宜兰工务署的人员甲专家22下昼到现场会勘，连续几日天大雨，代替平溪线自20就停驶，一直到即马。无想到讲代替人员伫咧巡的时阵，发现铁基路下骹的边坡向下骹出差不多30公尺落去，路基流失100公尺。另外，台北市阳明山金山路101巷有大片土石崩来，有民众驶车时阵挡条街，也能看到规片的山石下来，还有一台箱仔车和土石流塞个行，互人看到真惊。记者综合报道。好，这礼拜这天气有影是真无稳定，气象署表示讲呢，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接落来3天的光复节连假呢，嘛是同款湿湿凉凉的这天气。虽然讲这雨袂像前几天啊遐尔大阵，也毋过北部、东部甲南部地区也是要注意大水雨的情形。北部连续几日的大水雨，落甲互人感觉真压榨。根据气象署的统计，这4天台北市拢总落1497毫米的雨量，新北市1169毫米，基南嘛有940毫米。拜四的雨已经较细淡薄啊。气象署也解除大水雨规模作业，不过受到东北季风和低气压的影响，气象署也提醒未来的天气同款无稳定。北台湾和宜兰地区还是源源不断的有对流这样子进来，非常剧烈的降雨呢是会变少，可是其实就变成长时间
小雨，让一直不断的累积上来，所以这个雨量其实还是会有一些比较大的值出现。那另外，随着这个低压呢缓慢的、慢慢的移动朝这个巴士海峡前进呢，今天花莲地区，特别是从沿海这边开始呢，都要留意降雨的表现。也那拜五开始休光复节，有连假3天，气象署表示，拜五北部、东半部也是会有大水雨出现，气温嘛会较低。拜六东北季风减弱，水汽减少，各地温度会略回升。到礼拜东北季风搁再增强，天气转凉，尤其是北部、基南的感受较明显，南部和中部的山区过到了后，嘛会有雷阵雨。比较偏24号晚25号的这段期间呢，看起来是稍微的缓一点。到了26号的这段期间，又有一波东北季风增强，可能迎风面降雨又稍微的提升。但是比起前面几天的这种状态呢，其实是有稍微的好一点。那这个其实就是蛮典型的秋冬季的天气形态。最近天气慢慢转凉，气象署指出，未来一礼拜北部、基南的低温干那21度至23度，南部和华东地区干那23度至25度。尤其是早暗温差真大，提醒民众衫爱加穿挂，唔通感到。记者陈选林旭凯台北报道。台中市北区五环路的中央市场呢，即马是当咧改建，也毋过昨这用价煞规片安尼倒落来，害一个骑乌多摆的民众受伤。另外，拄整修好势的新光3月的中港店，这玻璃也互物件割掉。也那这云林落水溪的南环呢，即几工啊，这风杯刷成的夜飞，也来影响到民众的生活。车驶伫个台中市北区的五环路，但这栋建筑物的用价煞雄雄倒落来。告诉规个惊到头前一台白色的车和乌多摆拢互压着，一个骑乌多摆的轻伤较紧送病院。事发现场是乱七八糟。台中市北区五环路和德兴路口的旧中央市场，市府的活化工程当在做拆除作业。日下晡2点左右，用价技术是因为风收头雄雄倒落来，伫倒落来了后的范围差不多有100公尺，嘛甲规个北向的车道拢占掉。刚绿灯起步嘛，对，所以路上行走的车辆还没有说很多。昨天、前天开始，像今天早上，我们都发现风真的非常大。也复业无偌久的新光3月中港店，外壁的围幕嘛出现破损，因为风收头，外壁技术互扣起来的物件肯定受损。另外，高铁台中站嘛，互玻璃门互扣甲破去。高道1号外中华交流道，车道顶悬的安全标语嘛有一半挂伫南下的车道。随着低压带和东北季风的影响，若是台中市区口透风，海上的地区阵风嘛有10级。云林的落水溪南环阵风高达11级，嘛互落水溪的水尾烟蓬蓬。你溪底位芦苇还未发较高，所以北风靠来打，伊就是会飞起来啊。因近期浊水溪水位逐渐下降，滩地明显浮现，裸露面积约达400公顷，加上近日无降雨情形。台东避南溪的河床嘛，因为风收头出现大量的风沙，花东纵谷和鹿野市区规个大雾，毋若使车看袂清楚，空气的品质嘛明显变歹，规个台东市区拢是烟蓬蓬。前气象局长陈明典指出讲，虽然讲强破效应无去啊，但亲像这种天气，未来是阁会持续几啊天。海峡的北边开口比较大了，我们以陆地的距离来讲，从北边下来的风在这一段是会至少是持续或者是加速哈。会有这种现象，所以这边的沿海风都会很大。陈明典指出讲，中南部因为地形较欠，会当查的所在，造成风力的影响较明显。除了爱注意透风，嘛爱注意影响台湾的低压，接落来敢会进一步来形成风台。记者综合报道。最消息的部分，咱要先来关心的是，美国白宫宣布对罗西亚2大石油公司来实施重大的制裁，希望讲借着能源甲经济，会当逼罗西亚赶紧出面来敲切停战。也那罗西亚这边呢是随来公布核武演习的画面，也连续2枚来空袭乌克兰，上无有7个人死亡。另外一边，这乌克兰是赶紧来找瑞典买战斗机，提高因的战斗能力。美国财政部公布新的制裁名单，宣布对罗西亚2大国营加民营石油企业做出金融加贸易制裁，市场是有反应，国际油价起价。白宫讲这是改变普丁算盘的关键一步。Hopefully he'll become reasonable, and hopefully Zelensky will be reasonable too. You know, it takes two to tango, as they say, and we're going to find out. They hate each other. These two people hate each other. You know that better than anybody.
and it makes it more difficult than it should be. 北约秘书长吕特伫咧北京甲川普见面了，对川普为着要结束俄乌战争所做的努力表示懊恼。美国是讲暂时无考虑提供乌军政府巡弋飞弹，因为训练的时间真长，短时间内无法度形成战力。 Problem with the Tomahawk that a lot of people don't know, it'll take a minimum of 6 months, usually a year, to learn how to use them. They're highly complex. So the only way a Tomahawk is going to be shot is if we shot it, and we're not going to do that. 伫川普取消甲普京的见面了，俄罗斯国防部随公布战略核力量年度演训的画面，包括六支雅尔斯洲际弹道飞弹、甲尖射轻舟弹道飞弹试射，一个Tu-95MS 战略轰炸机的演训，外界认为是新冠威胁的力量。俄罗斯军队也伫咧战场连续第二暗大规模空袭乌克兰。 官方讲，至少造成7个人死亡，因为能源基础设施被攻击，真侪所在无电，真侪命体甚至有地方受到损害。 Діти були дуже налякані, вони плакали, ми їх заспокоювали. В одної дівчинки були легкі порізи, я надала допомогу їм. І ми їх виносили просто в укриття і заспокоювали. Вони плакали і, діти є діти, вони кликали батьків. 为了要强化防空加攻击的能力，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及瑞典林雪平参访国防企业签意向书，宣布要甲瑞典买100到150台西洲战机，验过交机的时间可能要3冬。公司新闻张伟林编辑。 来看南韩这个月底就要来举办 APEC 峰会啊，也毋过呢，想袂到这北韩煞向东海来射飞弹，外界认为讲这就是咧呛声。这嘛是南韩总统李在明上任以来头一回拄着。也那日本首相高市早苗也因为安尼赶紧改变行程去听相关的报告。 南韩联合参谋本部指出，22早起8点10分，侦测到几啊粒敢若亲像地顶的弹道飞弹，对平壤南部的黄海北道中和郡发射，向东北飞大约350公里，落伫内陆地区临时海上。幸好即阵也伫分析。这是南韩总统李在明6月上任以来，北韩头一摆进行这类的试射。 时机是离美国总统川普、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这多国领袖到南韩庆州参加 APEC 峰会，敢若剩1礼拜时间。专家分析，北韩安尼做是要互人关注到北韩。川普计离岛来到南韩，已经讲今年来希望甲北韩的领导人金正恩搁再会面。北韩官方媒体是讲，金正恩对谈判持开放态度，前提是美国必须要放弃要求平壤非核化这个梦想。 北韩这个月早前话表示啊，但是因家己讲上强大打击范围无边际的新型黑青20型洲际弹道飞弹。也伫日本度假当选首相的高市早苗也与北韓的試射飛彈改變行程，提早到官舍來聽取簡報。関係機関から被害報告などの情報も確認をされていません。しかし高市内閣といたしましては、国民の皆様の安全に万全を期すために、ただいま防衛大臣また外務大臣に引き続きこの必要な情報の収集分析を行うよう。高市早苗讲，无发现任何的飞弹进入日本领海，也是专属的经济海域。未来继续甲韩美两国密切沟通，并且共享及时飞弹有经资讯。也讲外交上希望尽紧甲美国总统川普这各国领导人建立信任关系。高市新闻是会长编译。法国巴黎的郊区，伫即礼拜是真罕见出现假雷啊风，有3台吊车呢去互吹去，而且弄着建筑物，造成1个人死亡，10个人受伤。另外，伫印度这边呢是放大量的烟火来庆祝拜登节，计当人煞造成这新德里 PM2.5浓度超标56倍。风一直扇，树仔一直摇，镜头甲扭近看，竟然是连光风。巴黎北部的郊区20发生连光风。几多栋建筑物的厝顶挂互掀开，有3台工地起重机，互烟甲倒去弄着边的建筑物。尾后一个工地有发现1位工人死亡，也有10个人受伤。伫几分钟内，强强加一个连光风，真侪人拢被火反应，怎么讲起来，也个心内惊惊。Ça m'a secoué dans tous les sens le véhicule. Je croyais que j'allais m'envoler avec le véhicule en même temps. Je suis resté et ça a pas duré 2 minutes. Cette histoire que vous voyez, ça n'a pas duré 2 minutes.
官方讲，法国虽然有当时会发生零光风，不过这边向来如果造成这么严重的损失是真罕见。另外来看印度20庆祝传统的节日拜登节，放真侪烟火，不过过当天空气污染真严重。气象单位讲，新德里伫咧拜登节过当天的透早 ，PM2.5的浓度每立方公尺846微克，是联合国标准的56倍。To be very honest, air is kind of heavier over here. In the Surat, where I live, it's light at the lighter side. You'll be easily able to breathe. Thoda sa pollution is slightly increased here. It's manageable. 因为气候加地形的关系，受到新德里所在地印度北部，每年冬天拢会有严重的雾霾。有研究讲，伫咧2009到2019年之间，有380万的印度人死亡原因，加空气污染有关系。公司新闻由派准编译。来关心法国巴黎罗浮宫调查头伫休困3天了后，部分区域即马总算是重新来开放，也毋过这维安呢，也是有空棚的。亲像这外口监视系统呢是翕袂照全，即马罗浮宫的馆长呢已经对外表示，家己请时要来离开，也毋过法国文化部并无批准。发生重灾险的巴黎卢浮宫，伫关3天了重新开放，被偷所在以外展区，现场游客意愿未少。无讲是加挂警卫甲警犬四界巡逻，在歹徒无甲7分钟，就伫手价值高达31新台币的法国文化宝贝，而且佫美国监视器，亲像电影共款的窃盗手法，其实1976年就捌发生过。迄时阵偷的是查理10世用伫124年甲缅甸的顶悬宣召正式剑，这文物甲即马依然是下落不明。Plus de 40 ans, aucune direction, aucune présidence n'a essayé de corriger cette erreur, cette absence de vidéo extérieure. Voilà, la question demeure. 伫参议员严厉质问之下，卢浮宫馆长戴卡赫也承认，博物馆外边监视器确实无够，甚至被头展区阿波罗灯笼迄一边唯一安装摄影机根本无翕到被冲击的迄阳台。What we see in movies, it's so difficult, but in reality, it was so easy. It's creepy. Alors c'est là notre faiblesse, si nous en venons directement au point faible. Au fond, nous n'avons pas repéré suffisamment à l'avance l'arrivée des voleurs. 戴卡赫伫这场听证会顶员也表示，伊伫重大险发生了，已经提出辞职，所互文化部长驳回。戴卡赫也强调，2021年伊就任以来，官方已经将整体维安计划提悬到概念性阶段。这个相当复杂的计划，伫确定采购条件进前，爱先甲专家进行细节分析甲准备，也建议伫馆内设置派出所负责维安。法国总统马克宏自己透过发言人表示，爱赶紧加强卢浮宫的保安措施。北京被偷文物以外，一件属于拿破仑3世太太奥仁尼红袖的袖冠，竟然伫案发了后，被巴黎警方伫卢浮宫附近找到，不过伊的结果损害严重，研判可能是提出展示柜的时阵损坏，官方也进行修复。公司新闻红如梅编译。当来看咱国内这台中，哪像是去钓到这非洲猪仔，即马全国猪仔是禁运禁台5天。农业部长陈俊贵表示讲，每5天会来观察一摆疫情，若准15天过了呢，这疫情是无扩大也无拖出去，安尼就有机会会当解除禁令。今年5月，台湾则得到世界动物卫生组织认定是非猪仔国，想袂到日日所发生哪像非洲猪仔的案例。政府是严重来看待，因为台中的饲猪场吹插到猪仔死亡，台中动保处14号去访视，却无采样。农业部兽医所一直到2月才收到检体，互人怀疑讲敢有延前通报。农业部长陈俊贵来立法院质询，强调讲敢有猪仔目前搁在调查中。还在持续的进行哦。那至于说从10月10号到10月14号，或者是中间还有没有其他的一个时间点有一些作为，我们现在正在处理。民进党立委问陈俊贵，即马所有的防疫作为，拢是农业部在做。农业部要求全国猪仔禁运禁台，搁禁止用粪喷饲猪，到底是要禁偌久？我们跟这个全国的养猪协会做过电话联系，做过讨论。他告诉我们，为了要让消费者安心，20天是他们可以撑得住的。
它的一个可能发病的潜伏期15天，所以我们的整个的禁运或者是禁用厨余是以15天为最大的一个管制的时间点，但是我们每5天去做一个观察。哪位关心讲，农业部敢有掌握病死猪的去向？农业部讲，已经提调案发饲猪场内底195只猪，规划伫场地来掩埋。以我们现在的观察，我们是在病死猪去检测到的，但是从我们的疫调过程中，它过程中，所以你也不确定说染上这个非洲猪瘟的猪只到底有没有流入市场是吗？到底这个病死猪，我们有掌握，我们没有病死猪流到屠宰场。另外，嘛有立委质询发生疫情的原因，敢是因为饲饭喷？陈俊贵再度讲，疫调搁咧进行，而且病毒的定数要22才会当完成。了后，搁要做病毒分类，大概2礼拜确定了后，才会当通报世界动物卫生组织。这段时间会用上严的规格来处理。嘛呼吁饲猪场的人尽量莫去北京饲猪场，营养午餐嘛尽量食其他的肉品来代替猪肉。记者综合报道。好，这非洲猪这个消息一个爆出来，饲猪的业者拢提高警觉。亲像屏东呢，是咱国内饲乌毛猪啊上介济的所在，也因为这乌毛猪拢是食喷水较济，所以县政府今仔日早起就去稽查这饲喷的猪条。也那乌毛猪农呢是望讲政府会当趁这摆的机会协助业者赶紧来转型。穿保护衫的稽查人员问业者饲猪的情况，因为台中出现敢若非洲猪仔的案例，屏东县政府遂启动防疫，全面稽查县内用喷饲猪的猪条。目前屏东有1285个猪条，大约饲100万只猪，其中有98个猪条批准使用喷。县长周春美指示动物防疫所、环保局与警方组成联合稽查小组，2国2市会完成稽查作业。有98处是检核再利用，可以来喂养厨余的。那我们喂养厨余的头数大概15万头，那大概每天要利用的厨余大概2万多公吨。那相关的厨余这5天都不能够禁用，我们希望能够全面防堵，然后防住这个非洲猪瘟的入侵。周春美讲，喷水是非洲猪仔的高风险来源，因此屏东县会全力配合中央政策。不过，毛猪产销班的经营班长表示，猪仔的消息逼出来，第一个影响的就是猪肉的价销，第二就是原本使用喷水咧饲乌毛猪的业者。屏东县有17至18万只乌毛猪是国内上济，即马看要怎样帮助因转型饲养的方式。传统上黑猪都是用厨余的啦，好，所以我们是跟厨余的这个关系非常密切啦。好，那碰到这样，如果后续没有在办法马上使用的时候，好，那当然对黑猪的整个产销链会造成很大的冲击嘛。好，那黑猪的数量本来就少了，那如果受到影响的话，数量更少，那对整个产业的影响更大。县府除了加强饲猪场的稽查，也要求学校厨房专门清查猪肉来源。另外，各乡镇清洁队收集到的喷水，嘛暂时停止提供给猪条使用。记者柯炳哲，屏东报道。即届台中呢，像是去喂到这非洲猪这各县市呢，随启动应变。亲像这新德县学校呢，营养午餐菜单嘛随调整，猪肉拢暂停卖用，改用这鸡肉、海产，也是讲鸡卵等等来代替，希望讲会当来确保学生食的安全。厨房当咧无用，学生的中昼顿。原本菜单顶悬的猪肉，嘛改用鱼啊。受到疑似非洲猪仔事件影响，为着要确保学生食的安全，新德县政府宣布，自23开始，县内学生的营养午餐原底有用到猪肉的部分，全部换做鸡肉、海产、鸡卵等等的食材。学校第一个部分会做到检视现在的菜单还有食材，如果有需要做调整的，我们第二个部分就做调整，然后以学生的饮食。然后也不要造成太大的一个不便。利用就是相同蛋白质、营养价值的食材去做替换，像鸡肉，然后鱼丁，然后就是去对换这种食材，所以孩子们还是可以吃到一样营养均衡的营养午餐。除了学生营养午餐禁止使用猪肉以外，教育局表示，目前学生食不完的食物是交予合格业者处理，未规定业者一定要加强分类甲管理。
防止油喷流向饲底的业者，确保防疫安全。猪肉的用品的话，我们会尽量请学校以比如说海鲜或是鸡肉的部分来做一个取代。那另外我们也会请学校尽量把厨余的水分沥干，并且配合我们环保局将厨余再送到我们指定的地方。另外也会请学校我们每日来做一个厨余的统计量，以确保我们的厨余是指定到我们指定的场所。根据统计，全台湾所有的学校一天大约会产生50万公斤的油喷，数量这么多，要安怎安全处理？也成做防疫单位需要去面对的重要难题。记者刘君和新潮报道。美国要来公布新的全球性指导防针，加速对防卫有伴的技术分享，也有潜在的听数。这当中有甲咱台湾加入去。也那美台商业协会是表示讲，这就代表台湾甲日本也有澳洲是有同款的待遇。也那咱国防部长郭立雄伊嘛表示讲，真欢喜会当看到这款的进步。中国军事扩张引起印太区域局势不安。美台国防工业会议则拄啊落幕，带来好消息。美国会公布新的全球性指导方针，加速对美国防卫有伴的技术释出，也有新批听数纳入台湾，有希望改善军售延误。美台商业协会会长韩如别讲，代表台湾甲日本、澳洲等美国核心盟友享有同款的待遇。国防部长郭立雄表示，无论是合作生产、技术转移，拢真赞同。我们会等这个指引，如果有正式公布以后，我们再来进行相关的，跟这些厂商来进行相关的这些合作生产也好，或技术授权也好。韩如别讲，这届会议美台主要是以台湾打造台湾之盾，以认为应该采购更较侪NASAMS 飞弹系统，还有爱国者3型潜艇型防空飞弹。有立委关心，面对中国飞弹威胁，台湾之盾敢有法度成做抵抗中国火箭军的解放力？是全方位的多层的哈，然后是这样的一个整体飞弹防御系统。那反制远程火箭作战应用的策略跟系统结构，当然是我们重要的一个建军的方向。郭立雄讲，飞弹防御整合是台美共同目标，打造真密的防空网。不过到时阵有谁负责伫前线作战，恐惊互国军真伤脑筋。因为国军今年偏现比78.6%，比目标80%较少。其中空军的防空飞弹士兵偏现比干41%，防空战力出现问题。边线比不足，第一个战力不足，第二个我们现在很多高精的装备在操作上。专业性不足的人来操作，它的危险性会升高。4月1号开始，我们调升这个志愿加给之外，主要就着重在这个战斗部队的。它在不同的加。立委阁问航艦杀手多工击艦的偏现比是毋是较无50%？海军培会讲维持70%至72%。郭立雄表示，持续推杀官兵照顾，也甲各项战斗加急来提升招募率。公司新闻采访报道。来看在病院3班的护病比例，若准是有达标呢，安尼就会当领奖金。卫福部今年6月是8.5亿外出去，也毋过台湾护理产业工会说讲，有一寡病院呢是甲这条钱摕来修理天棚，也是讲买凉水，这奖金是乌白乱用。卫福部即马赶紧启动调查，也若犯规的病院呢是表示讲愿意甲钱还互护理人员。大病院护理人员真无用，为了改善护理人力问题，卫福部今年3月开始实施3班护理甲病人比例，并且发奖金予达成目标的病院。不过，台湾护理产业工会反映，部分病院出现不当使用奖金的状况。天花板漏水的修缮，拿去购买护理师的制服，拿来做会议便当。我们很好奇，医院这样子使用纳税人的钱，这个3班护病比奖励，真的会有助于护理师的回流或者是留任吗？工会一直在强调的3班护病比必须要入法，强制实施。根据3班护病比例达标，病院奖励计划规定奖励金应该专款专用，依照各病院最差异性留任做法，并且伫院内主动公开奖励金分配方式。有部分基层护理师批评，病院方面奖金发放不清楚。我们的目前有公告出来的资讯啊，他们其实是有包含了基层主管，就是一般护理长的奖励金的一起的那个发放钱。那这个钱到底是从那个2300多万块是怎么样的去计算，怎么分出来的？那到目前为止，至今都还没有一个详细的说明。另外，根据工会调查，114年达标奖励金发放到即阵3个月，有超过上百间的病院无写卫福部调查的奖励金发放方式。警告病院是摕来收这天棚买便当饮料，对此卫福部是开始介入调查。
是目前还在调查的话，至少有2家。每个个案，我们的优先就是会先等于是辅导跟督导医院。卫福部解说，种药病医奖励金也未写，也是写得无清楚，会要求这病医尽紧来说明。另外，除了奖励金错误使用，上严重会使收回奖励金。强调已经甲2间误用奖金的病医沟通，院方也讲会甲这个奖励金保护护理人员，另外继续来调查，确保奖励金正确用途。记者综合报道。来看连续过来讲落大雨，这台铁平溪线地基流起，即马呢，就要等到11月底才会当修复。台铁是表示讲，即阵啊，若准拄着休困日，这随风到10分要是会开车，也通方便这轨道车会当甲机区送入去抢修。铁轨路一开始空的边看土石，一直予雨水冲走就断去，只剩局部的点仔卡路变土，比前一日离棚阁较大，随时有断裂风险。趁雨势转好，代替工务团人员到现场，因为房内所在无连外道路基固甲土，爱由轨道车分散，爱到11月底才能抢修完成。因为那边没有堵线、堵方案这些要由铁路再进去现场去施作填补。平溪线停驶，代替启动公路转接，透早被九路开到随风车站来等再起第一班，用要客班。我们也希望他能够提早一点，因为这样的话我们上班也来不及，下面也来不及，所以就很困扰。交通时间会差多少？差一两个小时，柯南这几天。代替表示，10月24到2日3天连续假期，平溪线会使随风到10分之间，10分到正通之间启动公路转接，所来起平常时也是全线停驶全力抢修，用公路转接来代替。淡薄季风影响，特别是山区一直落大水雨，山区道路亲像河流共款。阳明山景山路这个所有面体，当土壁被冲坏，大片雨水树啊崩塌，造成青山路工作人员冒雨清军，第23再起先抢通电线。私人的挡土墙坏掉了那这一部分因为它是属于私人财产。那因为影响到公共安全，所以我们今天一直在找地主来了解。从今天白天、今天晚间、明天白天到这个明天晚间、后天清晨这一段，看起来通通如果是在这种北部、东北部地区，看起来雨都还是会持续的下。气象署表示，东北季风影响3日连假，北部、东部拢是落雨湿凉，到2个雨势转好，暗过北东一望大雨，自日开始东北季风过增强。记者综合报道。为着要来解决这苏澳淹水的问题，宜兰县政府是来争取苏澳溪的分流道的这工程，也毋过总经费是有70几亿，目前也有20亿是总无的。另外一边呢，即马是有社区甲环保团体是认为讲，这县政府应该爱落实好工程的资讯会当公开，嘛爱提出这环境保育的措施。苏澳溪国叫北美溪，2021年因为梅基风台佮加东北季风强灌效应，致使这条溪涨悬，造成苏澳市区做大水。宜兰县政府因为安尼，甲中央争取苏澳溪分风道，按国工程经费70多亿，行政院也有20多亿还未核定，致使专案卡掉的。那如果可行的话，是不是可以以阶段性的，比如说先哪一个工程先做发包？顶希望会当成就已经决定的经费，优先发包时间，加速工程推动。这个按主体工程由水利署发包，周边管理中心、环教中心也加风沙坝这个工程由县政府主责。县政府表示，主体工程基本设计加用地取得都已经完成，若是经费到位，就会赶紧执行发包。既然说要让民众参与，就是必须要真的做出来，而不是说我口头我讲了，可是事实上是不做的。它的生态保育措施，目前在目前的不管是设计报告书或是生态检核报告书里面，都几乎是付之阙如不过，这个案定社区甲环保团体感觉，当初宽平线路工程资讯的公开，也甲民众参与，按过县政府执行了无够紧，像讲工程网站的资讯提供真慢，而且相关计划基本设计审查，环保团体差不多无法度知影消息，而且环境监测甲生态调查嘛甲社区记忆无共，像讲苏澳溪淹过有真侪台湾摩卡溪，调查资料完全无记录到，周边相关工程，县政府甲单嘛无针对生态调查提出环境保护对策。如果有做的不足的部分我们会来做加强的一个改进。县政府表示，生态调查已经开放社区参与，相关保育措施爱等工程进入细部设计了后，才会纳入。若是有做了无够的部分，县政府会持续加强改进。公视新闻采访报道。
为着要来提高这野生动物救援的效率，也有保育资源，农业部林保署南投分署，也有南投县草屯一间动物园，是来签野生动物救护站合作的意向书，打算为这管区内底野生动物来提供紧急的医疗照护。来，我好一下下，看一下下哦。兽医师温州体目睭受伤的兔仔点目药水。农业部林业及自然保育署南投分署，甲南投县草屯镇一间私立的动物园签署合作意向书，打算要伫南投草屯救荒遮的动物园内底设野生动物救护站。农业部林保署南投分署表示，这几年因为人为开发甲环境变迁，野生动物含鲸类活动范围小塌，受伤的状况袂少。拄到迄个窗纱，也是路顶伫行的，当阵若去互车搞着，大家联合。那对这啊有紧急的动物呢，咱就请因来甲阮大家人收容、甲阮救援，那会当提高它的成活率啦。可以治疗的还蛮多的，其实一般的野生动物过来，我们应该都可以做初步的处理。那如果比较像保育类的，还是有我们比较不熟的，我们就会后送到特城过去。动物园指出，园区内原本就有兽医师、猫麻醉、开刀、甲照电工加医疗检查设备。进前就捌移植过鸟头鸟、碰刺遮野生动物，未来除了会甲林保署合作，提供动物救护、医疗、暂时收容甲野放评估训练以外，也会做动物保育、救护的电视甲宣导，加强游客对野生动物的保育意识。互咱即个少年囡仔慢慢对即个做野生动物有即个观念要安怎来甲伊保护？像咱今年嘛有真侪碰刺啦尤其咱遮的鸟头鸟有飞袂晓的时阵会落来年拢有一只伫即救护。动物园业者也表示，即摆签署合作意向书，代表着政府甲民间对生态保育的决心甲行动力，希望共同守护自然环境，以及生物的多样性。记者邢平仪南投报道。这是大人咧用的电动车，依法是敢若会当伫人行道行尔，也毋过草地所在呢，这人行道是真少，所以电动车呢变做拢徛伫路边，若无细致就会发生意外。伫台东呢是来举办宣导的活动，而且佫规划这趣味的竞赛，来加强长辈的交通观念。这场电动代步车安全宣导活动真特别，由台东独乡乡农田社区一间餐厅业者发起。伫社区活动中心外口规划亲像检阅站、考照共款的场地，设上车起步、停车买物件、高等外边行、交查看后置停车、高赛的关卡，互老大人为闯关当中学着安全使用电动代步车的知识，甲技巧也拢成功。可以掉山一直行。咱若正车边就爱徛正车边，倒车边徛倒车边啊。即马愈来愈多嘛让大家知道说你开出去要注意安全啊。老大人用的电动代步车是属于行人辅具，警方也利用这机会向老大人宣导正确使用的观念。这电动辅助车就是大家代步了，这是行人，所以按行人就要行路边。人口高龄化，伫路的电动代步车是愈来愈多，也常常传出交通意外。去年台东就发生14件，警方特别呼吁老大人甲家属用电动代步车一定要行进行道，或者是弯路边，也要遵守交通后置指示来行。记者综合报道。英国这原住民是用鹿仔树来做衫，不过这项技术呢是因为真复杂，即卖已经豆啊失传去啊。台湾史前文化博物馆呢是伫新庄来举办6个月的特展，希望把这项文化会当完整保存落来。树皮敲打。先甲树皮较粗的所在卸落来，然后甲规块树皮掀起来，用锤仔慢慢啊讲，真紧就会当变做一块布，专门咧做树皮衫的技术加工。这就要用1天的时间落去讲，才会当讲出一领衫。外口的树皮你甲伊下雕，然后内底就较白色的纤维，就是真正咱要做衫的迄个布，迄个树皮啦。然后咱再用迄个锤仔甲伊的纤维，迄个锤甲松起，然后伊才会变较快。
艺术家指出，这种树啊，或者落芽树，早期原住民用叶叶啊来饲落芽，因为树皮的纤维真耐用，会当摕来做衫、做布料，用水洗也洗袂歹去。不过因为伊的手工真复杂，即马已经渐渐失传。为着要保留台湾树皮衫的文化，台湾史前博物馆要举办拍树做衫的展览，展示早期原住民用树皮做衫的传统。在民国48年的时候，记录就已经很少了，基本上就是只有老人家的记忆才看过了。现在在做复振的，最主要是从都兰开始，然后全台湾都有一些都市族群都有在做这样的事情。博物馆表示，地点会办到明年3月，有半年的时间，嘛希望未来会当透过艺术家的创作，加入染色设计的元素，变做皮包、装置艺术等等，让这项珍贵的文化继续传承。记者陈阿选、谢桂玲台北报道。今年这台湾的电影呢，累积到单票房已经卖出歌去啊，甲去年同期比起来是加26%。即马为着要来提悬咱台湾电影的规模，也有国际上的这竞争力，文化部伫今年正式来启动大航海的计划。文化部表示讲，除了会增加资金的补助以外，嘛要甲咱的台湾电影杀去到国际。今年国片一出接一出，亲像动作片角头斗阵的，含96分钟的电影票房拢破亿，占前2名，也有恐怖片、纪录片等等类型真多。根据文化部的统计，今年国片票房高达已经有7.58亿，比去年同期成长26%。国片联名委员会表示，看到今年好成绩，嘛乐观期待后续国片的发展。也有电影工作者希望，未来文化部除了补助，也要加关注并企业培养和国际连接等等。其实我们从今年暑假开始，很多大片，包括像所有的国片陆续破亿了。然后真的泥娃娃加油，我觉得你可以破亿的。在市场中，你必须要关注的部分，可能来自于明星的养成，或者是国际市场的连结，然后或者是在其他海外市场能够露出的一种怎么样去铺垫这些市场的过程，我觉得都很重要。为了要提升台湾电影制作规模和国际竞争力，文化部伫咧今年正式启动大航海计划。文化部表示，未来继续推动这项计划，打算资金上济投入1亿，来甲国片杀到国际，也会增加文化部的优惠活动，鼓励少年观众支持国片。最近我们推出一个大航海计划，最高可以给到1亿左右啊。然后如果可以国际合作最好，如果不能国际合作，可以把电影拍出来卖到国际也可以。文化部为着要促进国片的发展，对今年开始嘛针对纪录片来提供前期的制作帮助，另外嘛协助纪录片来做电影调查和题材开发等等。另外，文化部表示，虽然也有30出国片，嘛鼓励民众做伙用行动来支持台湾电影。记者陈心东、曾春友台北报道。那下晡半的天气到底是如何呢？天气不理在，带大家做回来了解。北部地区22度到25度，中部地区是24度到30度，南部地区26度到31度，东部地区是23度到28度。那外岛地区21度到26度，也有未来3天的气象。以上就是这则中岛新闻，感谢你的收看。明仔同一个时间，咱再相会。